行了？怎么呆呆的看着我？不记得晚上的事了？后来他们都先走了，你在休息室睡着了。 所以我抱你回家的，想起来了，别乱动，外面的温度还有些凉，乖乖躺好。 刚刚你睡着的时候，我简单帮你擦了擦脸，可以不用再洗漱了。我身上呢，我换了一件衣服，主要是因为衬衫刚刚被你拽坏了。 怎么了？忽然把头埋在被子里，没必要不好意思。刚刚的你很可爱，真的，没有骗你。眼睛亮晶晶的，说话的时候还带着小小的酒气。 嗯，两边脸上有一层很淡的红晕，就像是被啃了一口的水蜜桃。凑上来的时候，还会故意使坏。 像现在这样，不躲着我了，脸上都出汗了，看来酒精也差不多。 很晚了，该睡觉了。嗯，不困。那你想干些什么？那件衬衫应该补救不了了。不过，是上次你送给我的，我舍不得丢。 就让他待在衣橱里吧，想看看能不能补救，嗯，也可以。我去拿，你乖乖待在床上，别乱动。 四颗纽扣不见了，衣领也有些变形。纽扣，当时我没有太在意，因为当时我有更在意的事。 这个也不记得了。嗯，那我帮你回忆。别低头，看着我。你还记得答应了我什么吗？你答应过我，和你有关的一切，我都可以要的更多。 我现在想试试，这个承诺算不算数？想跑的话。 我已经确认过了，你不想睡，而且酒也醒了。 是衬衫掉在地上了，不用管的你想用它做什么呢？嗯？啊？为什么要蒙住眼睛？嗯，这样听力是会更敏锐。 训练的时候，倒是用过这种方法。你也想训练我吗？可以是可以，但是你想怎么做呢？ 那这就是你要遮住我眼睛的理由。确实，感受到的更清楚。不过这种训练我经历过很多次，虽然以前的形式是蒙眼射击和搏斗，跟现在这种不太。 但是已经练出了一种身体的本能反应，一种感受到危险就会迅速压制住目标的本能反应。看来目标已经成功被我抓获。 虽然没有手铐，但是你忘了，还有一件更现成的东西。这件衬衫的用途，不只是蒙眼。现在。 你已经没有办法逃脱了，怎么皱着,着眉毛不看我？我这样做你生气了？抱歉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我只是想顺着你的游戏，小小的反击一下。 我现在解开，嗯，没有不开心，那为什么害羞？他刚刚趁着我的眼睛被蒙上，做那些事情的时候。 就没有害羞吗？原来只是对人不对己。怎么突然咬我？没意见。你想要对我做什么，我都没有意见。 在你面前，我一直都是束手就擒。但是，时间已经很晚了，所以如果你玩够了的话，之前被中断的事。 我想现在可以继续。